马窦福音第十一章，耶稣嘱咐完了他的十二门徒，就从那里走了，为在他们的城里施教宣讲。若翰在狱中听到了基督所行的，就派遣他的门徒去，对他说：你就是要来的那一位，或是我们还要等候另一位？耶稣回答他们说：你们去把你们所见所闻的报告给若翰，瞎子看见，瘸子行走，赖病人得了洁净，聋子听见，死人复活，穷苦人得了喜讯。凡不因我而绊倒的，是有福的。他们走后，耶稣就对群众论若翰说：你们出去到荒野里，是为看什么呢？为看风摇曳的芦苇吗？你们出去到底是为看什么？为看一位穿细软衣服的人吗？啊，那穿细软衣服的人是在王宫里。你们究竟为什么出去？为看一位先知吗？是的，我给你们说，而且他比先知还大。关于这人，经上记载说：看，我派遣我的使者在你面前，他要在你前面预备你的道路。我实在告诉你们，在妇女所生者中，没有兴起一位比洗者若翰更大的，但在天国里最小的也比他大。由洗者若翰的日子直到如今，天国是以猛力夺取的，以猛力夺取的人就攫取了他。因为众先知和法律讲说预言，直到若翰为止。若是你们愿意接受，他就是那位要来的厄里亚。有耳的听吧。我可把这一代比作什么呢？他像坐在大街上的儿童，向其他的孩子喊叫说：我们给你们吹了笛，你们却不跳舞；我们唱了哀歌，你们却不捶胸。若翰来了，也不吃也不喝，他们便说他附了魔。人子来了，也吃也喝，他们却说：看哪，一个贪吃嗜酒的人，税吏和罪人的朋友。但智慧必借自己的功成彰显自己的正义。那时，耶稣就开始谴责那曾看过他许多异能的诚意，因为他们没有悔改。科拉扎因，你是有祸的。贝特赛达，你是有祸的。因为在你们那里所行的异能，如果行在提洛和七东，他们早已身披苦衣，头上撒灰做补赎了。但是我给你们说，在审判的日子，提洛和七东所受的惩罚也要比你们容易忍受。还有你，格法翁，莫非你要被高举到天上吗？将来你必下到阴府里，因为在你那里所行的异能，如果行在索多玛，它必会存留到今天。但是我给你们说，在审判的日子，索多玛地所受的惩罚也要比你们容易忍受。就在那时候，耶稣发言说：父啊，天地的主宰，我称谢你，因为你将这些事瞒住了智慧和明达的人，而启示给小孩子。是的，父啊，你原来喜欢这样。我父将一切交给了我，除了父外，没有人认识子；除了子和子所愿意启示的人外，也没有人认识父。凡劳苦和负重担的，你们都到我跟前来，我要使你们安息。你们背起我的轭，
跟我学吧，因为我是良善心谦的，这样你们必要找得你们灵魂的安息。因为我的轭是柔和的，我的担子是轻松的。